大家好，今天过来修两个花洒。要是大家装过这种花洒，都知道是什么功能的。现在这些恒温花洒它是带有显示功能，就是显示温度。现在我们就过来是给它换这个显示屏。它主要的问题就是显示的数字，显示盘上有一个地方不会亮，所以那个温度就是显示的不是很正确，就不知道上面的温度是多少度。为什么现在的很多淋浴花洒都有这个显示屏？显示屏的显示功能都是这种，它里面是带一个电动马达，就是靠水压发电，发电的话再带动这个显示屏，就是这样子。这个商家就是说，你这个显示屏只要用这种吸盘，轻轻一吸它就下来，也就是傻傻的在这里吸，吸了半天它也是吸不下来。商家都是说的很简单，其实这些都是骗人的。只要是亲身去拆过，确实是拆不下来，因为这个吸盘你吸根本是掏不下来。它还有另外一套方案，就是破坏性的拆除。但那种破坏性拆除它的话，就是不能去撬，就是说在那个显示屏的中间打一个孔，然后再把它拆出来。但我们还是试一下它这个吸盘到底是不是跟商家说的一样，只要是轻轻的一吸它就下来，还是不行，得另用另一套方法。这套方法我们就是直接在它中间打一个自贡螺丝，然后用个钳子或者这种夹子去一拔它就出来了。但是我的钳子都是掉了，现在就剩下这个铁锤，然后就只用它去撬它。然后它这个旧的话都是不需要的，所以这些线拔断了也就无所谓。现在这个就是厂家配的专用工具，独特的这个工具的话就是拆里面的那个小马达。它这个工具是专门的卡扣，卡在那个马达上面，直接轻轻一转也就转下来了，转个3-4圈。所以大家知道这个显示屏的功能是如何显示的了吧？都是靠里面的这个马达，靠水压带动它，还有感应温度，就是这样子。还有这个拆出来以后，大家看到里面没有？这个锈渍太严重了，它里面这个东西是个小磁铁来的，所以很容易形成这种情况。我们过来就是把这个旧的一拆，然后再把那个新的给它装上去，就 OK 了。所以这两个花洒维修的也是很简单的。其实这个花洒是前面维修一套，后面的话又是另一个地方的，不是说一个地方的，但是型号款式是一样的。它这款花洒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？显示屏老是有个地方不会亮，它其他的地方还是没有问题的，所以它感应的温度还是正常，就是显示屏显示的数字老是不正确。旧的里面它还有一个白色的硬邦的小垫片，它这个垫片不知道有什么用，但是它新配的那个又没有。原先配的那个是这样子套上去，现在它配的话里面它是一个塑胶的，就是这种比较软的。现在我们就用这个软的直接给它装上去。中间还是试了一下它那个白色是不是到底要放在里面，后面还是加在一起套进去，但是还是不行，打不紧，会漏水。所以的话，这个白色的我就给它去掉了，把那个塑胶的软的给它直接拧到里面。它拧的过程也是一样的，就是另一个方向打紧。现在我们就试一下，但是我们现在这个马达套上去，先开始看它的显示屏是不是正确。如果说你又装上去，这个显示屏又不对的话，等一下你又拆不了，等一下又要破坏性，那不是更麻烦？
所以我们先不要套进去，先把这个温度看它显示的是否正确。如果正确的时候，我们再把它这个显示屏给它套进去，这样子就更换好，也就完工了。所以我们拆这个维修这些东西的时候，先确认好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维修好，还是有些步骤是不是要后面一步，或者说你不要一步到位。一步到位，现在你拆进去，万一是不会亮或者什么情况的话，那到那个时候你拆又拆不出来，等下很不好交代，就是说跟商家很不好沟通。现在就目测看这个显示屏，它的温度就是在逐步的往上走，就是随着你的热水温度慢慢升高，它就会一点一点的升高。所以它这个就是恒温的显示屏，就是这个用处。就是说你以防老人有小孩，你用的水，它这个温度你就知道它现在的水温是多少度，你就可以逐步的调节这个小把手。好了，这个温度是显示正常，那我们就直接把它套进去。套的时候也要套正这个数字，不要套歪了。所以这些步骤都是我们要细心，然后根据维修经验，根据自己的实操来确认这些步骤。还有一个也是同一款，它的更换位置也是一样，但是就是不是同一家，步骤也是一样。看到没有？款式都是一模一样，显示屏上面的数字也是一样，有个地方也是显示不出来，所以我们还是一样直接更换它。更换过后还是同的步骤，看一下显示屏的温度会不会上升，还有显示的数字是否正确。以后然后也是一样给它套进去，这样子我们的花洒显示屏这样子就更换好了。以后大家要是遇到有这种维修单，也可以大胆放心的去接，其实是很简单的，没有什么复杂性的。好，我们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记得帮安行点个赞，大家拜拜。